卫生区公所前门的空地目前正在进行停车场整建工程。附近居民表示，这块空地在以前曾经是停车场，后来被改筑绿美化园区，如今又在一次施工恢复成为停车场，质疑公所浪费公帑。区公所表示，因为现在的员工停车场被文化局收回了，因此才会整建停车用地。龟山区公所前门空地目前正在进行停车场整建工程，在这之前，这边是一块绿美化植栽园区。当地民众说，这边在好几年前原本就是停车场，如今又把它恢复，质疑这样反复施工的意义在哪？整个居民就觉得很奇怪，这同样的东西你把它挖掉，然后现在又把它盖回来，现在是觉得很奇怪。那整个现在公所现在就是正面也是停车场，后面也是停车场，旁边也是停车场，那不知道政府是觉得说停车场不够，还是说原本就有，你又挖掉，现在又把它盖回来，那这整个逻辑我们觉得很奇怪。公所对此回应，这块空地在民国82年的时候曾经是员工停车场，当时公所停车位加上图书馆的车位还算充足，因此空地被前乡长吕学记改成绿美化园区。如今升格后，图书馆被文化局收回管理，因此也需要扩建停车空间来满足车位需求。议员还有我们里长一直反映到区公所来洽公，是没有停车很不方便。那另外就是我们明年那个原来员工的停车场就是在现在的图书馆的地下室，那明年可能文化局要收回，所以我们员工的停车场就不复使用。那为了这个洽公还有我们员工的停车的方便，那我们就把它恢复为原来的停车场。反复的整建工程让人疑惑，图书馆停车场被收回，这也是前任乡长所无法预料的。只能说任何的工程在进行之前都必须谨慎评估，以免落人口舌。台湾新闻浩轩长报道。